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he host. 我是伊人，说我先开始啊。大家好，我是来自宝岛台湾的历史哥李修。大家好，我也是来自宝岛海南的，陪你一起看世界的王潇。欢迎来到视频播客岛岛连线。岛岛连线。这是我们第二次实体的岛岛连线，虽然我们看起来很熟，但其实我们只见过3、4面。第3回，这个有时候是调性的一个符合。其实我不把王潇定义成朋友，我把它定义成知音，就是一种可以跟你对谈的声音。所以，肖哥，这次东盟峰会非常的热闹哦。那你具体观察到了一些什么？首先有这么几个事儿。第一个呢是太监要见面，被迫见面也好，主动见面也好，但是因为呢有这么东盟峰会这回事儿，所以他们得见一面。之前呢他们是说打了一仗，但是呢如打，后来呢被这个马来西亚其实教训，当时做了个节目，就是我说世界名画。马来西亚坐在中间，泰国、柬埔寨分坐两边，美国驻马来西亚大使和中国驻马来西亚大使在旁边监会，那个是当时。这一次呢，必须再见一面，因为啊，那会开完还在打，这是一个。然后第二个，特朗普来转了一圈，因为呢，这个马来西亚的东盟峰会之中还在发生另外一场峰会，而且那场峰会呢，可能对于这个世界的影响更大。对中美的贸易谈判，然后呢，特朗普也来了。来了之后呢，现在呢，他目前就是我们节目录制的这个时候，他正人在日本啊，在日本的时候呢，也通过他这个检阅日本仪仗队的方式呢，充分体现了他作为他那一波带头大哥的这个形象，是吧？就是日本给他设计好的路线，他就不走。看到了刚刚当选、正式上任日本历史上第一个的女性首相高市早苗，如何接待这个大哥？我觉得这个是一块儿，再有一块儿呢是关于就是说中国在东盟的一个推动，就比如说 RCEP 3.0落地了，所以呢，我觉得这个世界上盟很多，有名的2个盟，一个是欧盟，一个东盟，但是它俩其实区别很大，在对待中美的这个问题上面呢，这2个盟的区别也很大，所以呢，我觉得它是我看到的几个事情。但是我知道昨天你不是跟李翔连线了一波吗？李翔在前线，你干脆当一个中介，当个2手消息源，你给大家先说一说他在那边看到什么，或者你听到他说的里面，你觉得值得跟大家说的有些什么？当手2道贩子一下，昨天被李翔拖着在 B 站人生第一次直播，真的。其实李翔在现场，他其实做到很多的观察，主要其实是气氛。欧盟在开会啊。死板板的，这个该举手、该讲话的，那花很冗长的时间、很冗赘的时间的，而且之前肖哥也到英国去留学嘛，所以其实有很多的观察，我们也都有看。那李翔在现场看到的是一个温暖的感觉，非常的热切，而且就在他跟我连线的当下，露娜在过生日，巴西总统嘛。那所以这个里面其实也充分展示了这个东盟啊，它的一个核心的逻辑，它叫做共荣、和解。而且呢，它是强调强冲突，它强调共视觉，一个不行，全部都不行。但是你会发现，东盟在推进议程的效率远高于欧盟，这是一个很有趣的状况。因为东盟跟欧盟有一个基本体制的差异，欧盟是一个超国家组织，它本身呢在上端它是有一个更强而有力，包括欧洲议会、欧洲执委会这些架设上面，它其实本身是走向邦联系统，甚至要走向联邦系统。那拉回来讲这个东盟它本身是一个松散联盟。但是呢，它却是一个强合作的，所以这是其实是一个很有趣的差异。但这次东盟呢，在这个李翔当中的观察，除了气氛很热络之外，主要的重点其实在庆祝什么？在庆祝东盟的扩编，东盟第11国东帝汶加入了。那这个其实从实体的经济意义跟人口意义其实不大，东帝汶只有140万人，真的是非常贫穷的一个国家，因为它内战打很久，它的独立运动很艰苦，非常艰苦。而且呢，它这个因为地小嘛，然后贫瘠，然后再加上它的殖民母国是葡萄牙，葡萄牙是一个很弱的一个殖民母国，所以它本身并没有带来什么比较先进的殖民的系统，比隔壁的荷兰那差多了。所以当时这个东帝汶要独立的时候，最后被印尼给并吞。它西帝汶是属于印尼的一个省，然后东帝汶呢是在澳洲的这个北领地的西北上面啊。当时这个并吞其实闹得非常的剧烈，就是说从越战，然后到了并吞帝汶这些事情之后，其实到了21世纪。之前，这个是属于东南亚地缘非常激烈的争论。可是我们知道，当东盟成立，然后进入21世纪之后呢，其实整个东盟它的东南亚地区，它彼此之间的互相攻伐是很少。这一次这个太监其实也都是玩玩而已，就是小小冲突。那我要讲的是，这个东帝汶它的加入有个实质的意义，也就是象征的整个东盟的地缘政治的完整性，它的整个一体化的进程是有显著的飞跃式的突破。大家知道东盟它是共视觉嘛，所以你今天接纳东帝汶，你是有一个巨大的风险。就东帝汶如果说不要，那这事办不成，它很难搞。所以多扩编一国其实是重新的在这个东盟10国之外，它多了一个意见的表达。
可是呢，为什么把它接纳进来？其实我觉得它最主要意义是整个东盟的整合，而且还有什么？印尼是东盟最大国，东帝汶是东盟最弱国，不见是最小，因为土地有更小的文莱、新加坡，但是呢，它是最弱、最贫穷，人口也少。可是这里面做一个合集，尤其东帝汶还有一个特质，东帝汶现任领导人，他其实是当年打独立革命那一代，他的前领导人就被印尼害死了。所以在这里面我们可以看到，这叫和解。那这彰显了东盟的精神，这个是欧盟看不到的。欧盟现在是内发性冲突非常严重，等一下王校会帮我们做个补充。所以我觉得在这个现场所看到的，它是一个欢乐的、前进的。那这背后的意义是什么？其实从历史上来看，强大的中国会有一个安定的东南亚，但是呢，中国在整个东南亚的整合里面呢，它是一个以东盟中心论，所以呢，东盟它自己也自发性的它在扩大那个整合的过程，而这个整合的过程，它把东帝汶纳进来之后，它整个就一体化。这里面唯一就比较寂寞，大概是澳洲跟纽西兰，就不太那么玩嘛。所以后来开了一个东亚峰会。这里面还有一个点是，当年印尼并吞东帝汶的时候，澳大利亚就把印尼视为一个最主要的假想，到现在依然如此。所以大家不要被这个澳洲这个土豪给骗了，什么针对中国大陆那个根本鬼扯淡，他那没那个实力，大家知道吗？他打印尼他都受不了了，而印尼现在买了歼10C哦，我看他们这头很痛啊。那回过头来讲，这就是这一届东盟峰会，我认为它的经济扩展意义在 RCEP 3点，等一下我们讨论一下，但是整体来讲，它的实质意义跟象征意义在哪里？实质意义就是东盟的整合更往前推进一步，把拼图给凑满。第二个是未来东盟作为中国最大的贸易伙伴，它的一个整个的活力，它可以避免内争，在这么复杂的，因为大家想，东盟从天主教到基督教，从佛教到华人信仰，到各种的这种宗教里面啊，到伊斯兰教，什么都有，什么体制都有，有王国，有这个首相制的，然后有办这个威权制的，有这个自由民主式的，有军政府式的。什么东西都有，可是它竟然可以整合，这是我想这里面最大的意义。但是这个对比就是东盟跟欧盟之间有一个巨大的差异。我觉得东盟跟欧盟它这里面的差异是什么？我们从历史和政治文化这两个角度来分析一下。就首先，欧盟它真的是一个盟，而东盟呢，它其实不算是一个盟，它更多的呢是大家在一起开个会，并没有一个非常强力的罩在整个东盟上面的一个你说权力机关。但是这个东西呢，在欧盟是有的。一旦形成了权力机关，会带来什么？它会带来规则，会带来相关的欧盟法律。第三呢，是带来官僚主义。所以欧盟呢，大家就会说，为什么欧盟办不成事？一方面是它的议事规则的问题，是需要每个国家相当于有一个平等的一票，而他们每次议决的事情呢，非常非常具体，这个跟东盟不一样。东盟不用议决太具体的事情，每个国家怎么样还是自己说了算。所以说东盟并不存在一个像申根签那样的一个东西。那这个东西是在欧盟存在的。所以呢，这两个盟它们的结构不一样，它们的这个政治目标不一样，这个是区别。然后呢，形成了这样的一个官僚体制以后呢，对于欧盟来说呢，首先议决困难，第二是行事困难。因为首先我一直在说一个事情，就是以前在我小的时候呢，大家总是说要这种人民有选票才能够监督政府，这个政客呢才不敢腐败，选我。但是呢，我后来发现，我们就不要说做那个政治学统计，我们就只是看新闻，会发现西方不反腐，或者说德莫克拉西是不反腐。如果是在一个政权内部，它至少有权力制衡，权力制衡可以带来一些，比如说你会怕别人掀你的这个老底，但是国际机构完全无法反腐。所以说欧盟它最大的问题也就在这里。其实不单单是欧盟的机构，欧盟、联合国，甚至我们说到国际足联，这个是欧盟它存在的一个问题，就是它越来越臃肿，越来越腐败，越来越做不成事情，因为它每一个地方都是一个利益集团，导致呢你最后利益集团多到了一个无法进行妥协的程度。那东盟是一个什么样的呢？东盟它没有这么多东西，它其实最重要的事情就是一年大家要碰2次开个会，然后呢它这里面也有秘书处，但是秘书处呢它真的就是干了一些秘书处或者办公室的活，因为它没有一个笼罩在东盟上面的一个机构。然后呢，东盟和欧盟还有一个什么样的区别呢？就是东盟其实没有老大，欧盟有老大，而且呢，欧盟的老大还不在欧盟里头。你看它欧盟有一个如此庞大的机构，但是这里面没有老大，没有人可以决定事情。对，那么在东盟呢，它也没有机构，它也没有什么老大。但是这个事儿呢，我觉得好就好在啊，当它没有什么老大，非常适合一种政治模式，叫做人情。我们在聊政治的时候，很多这个理论家会一直强调说，政治不能讲人情，政治一定要讲这个法治，一定要讲规则。我觉得咱们这个世界不需要一个非黑即白的。
当你在平时小到公司和机构，小到你自己的这个组别，大到社会里面，不存在一个社会是完全没有人情存在的，因为社会就是人和人一起组成的，对不对？那么在这里面呢，东盟它是这样的一个情况，就是东盟非常非常讲究人和人之间的关系，尤其是政治家族和政治家族之间的关系，因为这个地方的政治发展或者它的历史发展呢，它不是说按照西方的那种发展模式，因为西方政治已经实现了去老大化。所以你会发现，这也是为什么我们平时看新闻，觉得中国的官员去这个欧洲谈事情，然后呢谈判的时候，发现好像没什么用，因为中国一直在跟西方的这个交流中无法解决的一个问题，就是你如何跟傀儡进行交流。但是呢，东盟这些国家，你别看它弱，可是里面的政治家族，由于它的存在的时间，由于它掌握了，你不管通过是白的还是黑的方法。他掌握了大量的社会资源、经济资源和政治资源，所以呢，他在这个社会里面，你只要进了这个国界，他说话真的管用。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很多的政治家，他不管是在台上还是在台下，你通过他真的是可以进行一些国与国之间的交往。但是当我们看到欧盟的很多政治家的时候，或者说我们不要说欧盟，我们说整个欧洲地区北约覆盖或者北约影响、北约渗透。这样的一些地方，你会发现很多的政客他来就是完成老大要交给的一项使命，完成了就走人。比如说一个比较近期的一个经典的案例是那个芬兰的前总理马林，不是之前他有段丑闻是在疫情期间，他不是带一群人在家里面跳舞的那个很年轻的那个女性的总理，他来的任务是什么？他是最开始被那个世界经济论坛的达沃斯这个论坛也很有意思，它是另外一种权力的组织形式。那么达沃斯呢，他在这里面有一个青年营通过志愿者，通过什么样的方式发掘了马林，然后呢，马林呢就开始培养，而这种议会制的国家又非常好培养领导人，你只要把它放到一个小党里面，然后给足够的钱和足够的这个 NGO 的支持，再加上给足够的媒体曝光，然后呢可以迅速窜上来之后呢，他作为一个党的一个共主，然后他再创一群小党。就可以变成总理，不需要经过整一个社会像总统制那样的选择。然后呢，他在当上总理以后，他只需要做一件事情，就是让芬兰加入北约。然后呢，彻底让芬兰这一块脱离跟俄罗斯妥协的一个可能性，或者发展一个良性政治关系的可能性。马林搞完这件事情，然后马林离开了，他是已经去美国工作了。在东盟是不一样的，就是这个政客他可能这个国家在国际上面的国力没有那么强大，但是呢，他的那个政治家族在这个国内是确实说话算数的。很多的政治家族之间是盘根错节的，因为东盟每个国家的体量都没有那么大。所以大家如果要做生意呢，最好的方法是沿着自己的边界往外逐步的去扩张去做生意。那么做生意就跟当地的那些政治家族也会发生这样的关系，不管是他们的这个直系亲属之间的联姻，还是旁系亲属之间的联姻，还是说互相都去这个美国读过书、去英国读过书的时期的这些同学，他们总能用一种方法一起建立这些联系，然后呢在一起做生意、一起发财。所以这些家族呢，它最大的情况呢就是他们是不会真正撕破脸的。所以你会发现，一方面你跟这些家族去谈事情的时候，确实能够让他们在国境线内推动一些事情。同时呢，这些家族他们又不会强大到真的能让两国之间爆发非常猛烈的冲突，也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泰国跟柬埔寨。因为政治家族太多了，到底哪个家族能够说动两个国家之间爆发一场全面的战争，这也是非常困难的。因为在前线指挥作战的也都是各个家族，所以说是这样的一个情况。那么有了东盟的这样一个情况呢，它其实非常好的再去推动关系的发展。比如说我之前跟大家分享过一个观点，就是中国呢每次在遇到一个反华组织的时候，我们并不需要把这个反华组织想成洪水猛兽。现在大家都已经知道了，但是以前呢那句话还没有被传播出来嘛，就是世界是个草台班子，就你不要怕敌人拉群，敌人拉群的时候呢，他能够帮你把群给拉起来，但是这个群呢很难按照他之前拉群的那个思维和那个设想去推进。然后呢，这里面由于太多的利益，所以呢你给点利益呢就开始倒戈了，就好像六国伐秦一样。对吧？六国伐秦是最容易被破掉的。不管是东盟也好，还是我们说之后那些什么 TPP 啊、CPTPP 啊等等，一开始可能是想要建立一个包围中国的圈，但后来呢，你建好了之后，结果呢，里面的老大不干了，干了之后呢，中国说，那我们聊一聊吧，聊一聊呢，好像就能聊出来点东西，甚至是说你们这边能聊点这个东西，你们那边呢能跟那个群聊点那个东西，慢慢的呢。
就能把这些东西给发展起来。而且呢，由于有这么多的政治家族，所以特别的好地化。如果说呢，这个总理对总理这个事儿谈不下来，那就让部长对部长。部长对部长谈不下来，就让市长对市长；市长对市长谈不下来呢，就让退休老干部对退休老干部，都能谈，而且都能有人地化，这个呢就特别方便。其实我们在看东欧的模式的时候，我们常常与这个西方的国际政治的一个观点，把它作为说，哎，国家之间永远只有利益，只有冷血残酷的这个决策，跟大家讲这个规则。因为人是活在世界上的，他总有人为。但是一个西方呢，他们对他们的所谓为了利益不择手段的一种说法，他给自己下一个注解。它来合理化、合法化这些手段，把资本的残暴注解为所谓成功 （American Dream） 美国梦，来把它去这样子合理化。但我不认为是这样子，因为在东亚的发展模式当中，不管是现在这个所谓说好中国的故事，或者是说我们从东盟的角度，因为东盟大家了解到，他们的每一个国家的历史都比欧洲这些国家来得更丰富、更长久、更深远，而且他们长期跟中国互动，这一点是我们要了解到的。包括大家也知道，像是有些明朝就曾经出现过南洋来的国王，他就住在南京，他就不走了，最后他就过世了，他就埋在那边嘛。如果有来自南京的朋友，应该知道这样的一个古迹的存在。虽然我们讲说这是古代的朝贡模式，但是其实所谓天朝的模式或者天下观的模式，它其实它追求的是一个共荣、秩序、安定、稳定。他们也是有这样的一个地缘政治的历史基础，只是为什么我们看不到？很简单，因为当代殖民者来的时候，帝国主义破坏了这些上层的结构，他们把很多人做了清算。但是因为帝国主义嘛，他毕竟是外来者，他又需要这些家族的一些协同跟资源，所以呢，他事实上倒了一批家族，但是又扶了一批家族上来。而这一些呢，在既有模式在原本被西方列强所画的死硬硬的这些国际线当中呢，看起来是要冲突的。可是为什么在东南亚是失效的？因为他画了很多国际线，在哪里冲突呢？在非洲冲突，在现在的中东到现在打不停，打得不可开交，甚至在现在的俄乌之间，那个也都是列强之间所画的，或者是一些这个近代地缘政治所造成的一些结果。可是，在东盟这个地方，在政治的东亚这个地方，它是不一样的。每个政治家族之间不仅是盘根错节，而且他们形成一种精英化的领导。其实我们去看东盟各个国家，除了比较扁平的东帝汶之外，基本上有比较悠久传统的，它都是精英家族领导式。它大概就那几个家族在那轮，或者呢，像泰国民选政府会有一些大家族，比如说最有名的塔克辛家族，或者叫达信家族，他们是姓邱嘛，邱达新嘛，泰国的邱家，刚刚有个贝东坦被罢黜了。但是呢，那是新上来还是他们家的心腹，或者他们的有姻亲关系的这些，所以这些家族他们长期之间呢，他们都有一些可以沟通的这个思维，就是顺着王骁的讲，所以它的和谐性更强，它也会一定程度的跨越说眼前的利益，因为家族的发展是长久的，而他们又有一些使命感，不要看他们好像为了自己家族利益而奋斗，我们有时候都太扁平化去思考这些问题，人多少会有一些使命感，尤其到他们。其实说真的，衣食无缺的情况之下，他们还是有一些想法。所以我觉得东盟就是在这样的一个错综复杂的环境当中，反而事情变得很简单，看起来复杂的人情世故，最后化繁为简，都比较简单的，就是大家彼此之间你好我好大家好，和气生财嘛。所以在这里面，但是过去因为怎样缺乏一个在地秩序的力量，所以境外势力在这边的时候，它所形成的秩序都是硬冲突。比如说越战，或越战之后的遗绪，包括越南啊，这个柬埔寨之间发生一些战争。可是当这些的这个域外的力量退去之后，那当中国大陆整个崛起之后，中国的力量涵摄到这里，它慢慢回到了传统的一个脉络，就是这里它其实是有一个中心秩序，而这个中心秩序的基础需求是什么？是大家要过好日子，就是现代化的一个生活模式，结合了传统的地缘，跟在传统地缘上所派生的人际网络。它变成这些国际之间它很和谐的一部分，所以东盟为什么每次聚在一起像大拜拜？这是很有趣的。所以我说李翔在现场看到就是很快乐嘛，就包括这个帮卢拉总统过生日，大家是过的这种人情味是很浓的。而且这里面你看三大宗教在这边都形成一种在地化的趋势，而它所追求都是一个比较平和的过程，不是一个说单纯的是追求利益。比如说儒家文化讲中道精神，那这个佛教它讲这种无争嘛，那伊斯兰在这边也不是一种恐怖式的或者是扩张式的，反而他在这边印尼的伊斯兰是非常温和的，而且他会去解释说，为什么我们要去相处？尽管确实在近代的时候，1960年代、70年代，我们看很严重的排华，但这个排华的背后，简单来讲，当时大家都吃不饱饭，会有一些硬冲突。可是随着这些事情的远去，进入21世纪之后，它有一个具体的变化，所以这就落实到了为什么在东盟推东盟+3。
然后甚至扩展到 RCEP、RCEP 之后，它的推进速度非常的快。像这次 RCEP 3.0，其实就一个外行人来看的话，我们很难看到它具体的逻辑是什么。但是比较有去研究的，你会发现它在细致化。它在把既有的一些东西，它在更加的落地化，而且更加的规范化，让它的具体的执行面上，它有更加可依循的方向。所以这个就已经进到实处去了。而且还有一个变化是什么？就是整个中国的崛起带动了整个供应链的一个翻转跟扭转。他们过去即便帝国主义退却，但是帝国主义在这边残留跟残余是很强大的。你很多东西你要依靠，包括金融资本啊，包括工业产品啊、舶来品啊这些东西，包括人的脑袋啊。以前留学一定是去最优秀的去剑桥，像泰国王室喜欢去英国嘛，然后那很多王室喜欢去美国嘛，或者是干嘛的。但是现在呢，除了去这些地方之外，很多他可能会到中国进修，或者是有一个很长的一个学习，那就形成另外一个共有的空间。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深刻的改变。那举一个例子好了，这个工业链的改变，比如说中国的汽车今年出口，原本俄罗斯是第一，因为俄罗斯其实战争打到现在有一点乏力，但是整个汽车出口还在增长。尤其是这个混动增程新能源这样的一个方式，那主要的具体变化是什么？在东盟这边有个长足的增长，还有它更加的平均，不会像那个时候当时寡占俄罗斯的市场，因为俄罗斯市场一波发力之后吃的差不多，所以这比较平衡，它是值得跃升，所以这叫一个什么叫薪资生产力的改变。所以我想这个是在东盟这次峰会里面你可以看到的。另外呢，我们在东盟里面还观察到一个东西是，很有趣的，中日韩元首的见面，而且他又在推进一个中日韩的一个部分了。其实就好像我们刚才说，东盟它最大的意义是搞了一个国际场，对吧？它跟欧盟不一样，开 party，欧盟真的是一个政府，东盟不是一个政府，所以东盟其实它就相当于是以东盟为主。所以这一点呢，我觉得在那个中国政府对东盟的表述里面，我觉得也很值得大家去玩味中国政府的一个话语，叫做跟东盟交往的时候以东盟为主体，然后呢，东盟来传的一个活动，大家都可以来。你看特朗普这次来了。卢拉也来了，大家都可以在这儿。然后呢，你在这儿，相当于给你一个机会。你说你想要聊点敏感话题，可以；你想要聊点没那么敏感的话题，也可以。因为啊，你想想，如果说专门是卢拉和特朗普搞一个双边，卢拉去华盛顿，或者特朗普去巴西利亚，这好像都有点难。两国媒体一定是全部的聚光灯都盯上去。问题是他们两个怎么能够接受聚光灯全都盯上去？你博索纳罗还在那儿，巴西还在被美国制裁着呢。所以你如果是卢拉专门去一趟华盛顿，那对于卢拉来说，就是你是一个降低国格的行为。然后呢，特朗普如果去巴西利亚，那对于特朗普来说，他也是一个降低国格的行为。所以他们两个没有办法进行双边外交。但在这个时候，他们可以见一面，见一面可以聊点事儿。当然，就是每次一遇到这样的新闻的时候呢，很多的观众或者说很多的读者会有这样的一个情绪，就是他们不是刚刚被制裁吗？怎么又见特朗普了？是不是要聊点什么对中国不好的事了？就是我们不用想着在国际政治中可以做到任何事情做到通吃。美国我认为现在最大的问题就是它很多的事情都想通吃。当你想通吃的时候呢，你就总是容易吃不到。然后呢，这个中国政府我觉得它的价值就是在于能够进行一个长线的，就是你今天去跟别人聊，你去跟别人，但是反正呢，我们能做什么项目，我们就一起做什么项目。我们如果能做到100分呢，我们就尝试做100分。如果你现在觉得我们不适合做到100分呢，我们就先尝试，我们先做到60分。能做60分呢，我们就先做60分。就这么推，这个推下去效果是好的，我们就继续推效果好。如果效果没有那么好，我们再想办法怎么样解决这个效果不好。比如说最近在东盟峰会发生的这个期间，国际媒体又炒作一个什么事情，就是雅湾高铁的债务问题。就雅湾高铁它投产之后运营之后呢，收不回来成本，然后这个债务问题没有办法解决。那没有办法解决这个债务问题，那我们就想办法怎么样解决这个债务。我们不要把这个东西扩大化，不要把它变成一个政治议题。它是一个经济议题，它是一个工程项目，它是一个 contract， 那你就把它当做一个项目去进行解决，不要把它当做一个政治问题。我真的非常掂一下，就说逢135雅万高铁，246中老铁路，礼拜天德崇湖南运河，都凑齐了。其实外媒在炒作这些议题的时候，你先反复去看，因为台湾的媒体其实相当受外媒的影响，而且它几乎是照本宣科、照抄这样的一个逻辑在里面。那它的炒作的逻辑就是中国来这边就是来掠夺嘛。资产掠夺，新殖民主义嘛。但是大家都知道，新殖民主义用的最溜的是谁啊？是谁啊？大家，对嘛，大欧美嘛。但是最会玩的就是美国。其实美国的殖民主义，我一直认为它是一个第3波的帝国主义。那它的玩法就是透过这一种，不管是经济上的掠夺，而且它很多是用资本的方式，然后呢，再透过新闻媒体的包装，然后常性在干嘛？只要有新势力上来的时候，就说哇，你来掠夺了，日本也被干过，欧洲也被干过。
只要是这样，他就说是你，但其实他最凶的。只是说川普上来了，就都赤裸裸不一点，比如现在摆的航空母舰都摆到了委内瑞拉的外海去了，非常不。但是过去他们其实就包装，那包装的过程当中呢，这就是为什么老是外媒要去黑中国在海外的投资。但事实上，他就是透过这种方式去包装、去打坏，然后呢做这种猎奸、这种起疑的方式。可是我觉得这为什么在东盟的效果是差？还是回到刚才那个讲，它有一个既有的历史的脉络。像我今天跟王潇这个白天我们在直播的时候，我们去了这个正大广场。这正大集团其实是泰国第5代这个泰国华人，他们还会讲中文。那你就想，这个正大集团其实跟北京这边领导人他们是相当有交情，所以他在整个大陆地区呢，他其实做得非常好。这个集团在台湾也很有名，叫卜蜂集团，卖鸡肉的，它的布局是非常深，它这整个华人区它都有相当的布局，它就写一个 CP。这里面你就可以看到，它是一个特殊的网络。这个网络里面它是很复杂，那么每一个国家它都有自己的国情，但是我觉得整体来说，这个既有的古老秩序呢，正借由这一个现代当代的中国崛起当中了，或者说我们说中华民族伟大复兴当中，它有一个秩序的恢复，然后重新再重构、再组合，然后就可以来做实质的推进，这速度是很快的。你像欧洲，你要推进在一个所谓的 FTA， 然后就推进到3.0，我天啊，这点到侯能马月，这个不知道哪一个要换几个人到有办法。其实欧洲本来还可以，因为当时梅克尔就大陆叫默克尔的时代的时候，他确实做了还不错，可是到现在这些领导人他是没有这样的一个能力啊。这个我记得王潇做过一个远程养殖嘛的这个状况，所以形成的一个问题，他等于说他根本就不是为他的国家或为他的民族而服务，他是为了他的个人利益跟他背后的老板服务，所以他做出来的决策肯定是有问题。这也就造成说，其实贪腐的本身，它也是一个错误的决策，而错误决策跟贪腐，它相应而生的，在背后它有它既有的利益。所以当我们觉得不合理的东西，它其实背后一定有一个合理的逻辑，而合理逻辑就是只是我们没看到而已。那这就是为什么欧盟现在龙总不堪却没办法执行这个事务。那我们把问题拉回来讲，其实我们这个东盟的部分讲的差不多，那我们就把这个焦点对转到东北亚。东北亚呢有一个变化嘛，第一个。高市长上来之前呢，很多人都说上来的好啊，最好实践你的政见吧，对吧？我相信很多人都有这个感觉吧。我相信这个大家都高强度冲浪，对。虽然我身为一个 YouTuber， 在看 B 站时间比 YouTuber 还久。我没有。回过头来，他的这个政见，你有发现上来之后，他没有实现，他开始在做一些委婉的调整。这个我插一句嘴，我刚才呢看到一个信息，那我为了保证这个信息的严谨性，我把它给复制下来了，我的一字一句的读给大家，就是呢，也现在这个特朗普人在日本嘛，刚才王毅外长和日本的新的外交大臣叫茂木敏充，他们两个通话。王部长说，中方注意到日本新内阁释放的一些积极信号，高层交往对中日关系发展具有重要意义。希望日本新内阁迈好对华交往的第一步，扣好第一颗纽扣。这个是大陆在这个政治话语中非常重要的。今天还来了一个做服装的这个 UP 主，扣好第一颗纽扣有多重要？我相信不用一个 UP 主告诉你，你自己穿过衣服你就知道。然后呢，这就说了，第一颗纽扣是什么？历史、台湾问题事关两国关系根基和双方之间的基本信义。希望日方同中方一道，维护好中日关系的政治基础，推动中日关系沿着正确的方向继续改善发展。茂木敏充呢，他说，当前国际形势深刻演变，日中两国承担越来越大的国际责任。中国是日本重要邻国，高市首相高度重视日中关系，日方从来无意同中方脱钩断联，希望双方加强各层级交往，增进互利合作，妥善处理分析，全面推进建设性稳定的日中战略互惠关系。这个高市首相在这个月和上个月完全是两个高市首相。到底是 A 高市还是 B 高市？这个其实这个上期我们导如果是忠实观众应该有注意到，我们讲到这个摆荡问题，因为西式民主里面他很重视一个，今天这个不通我就换过去，他们永远有 Plan B， 台湾也是这样玩嘛。反正 A 不喜欢 B，B 不喜欢换回 A， 反正换来换去大家一起换。我们看到石破茂的路线是什么？石破茂他其实是采取一个相对温和，而且我这么讲哈，他不要说他亲华有华，他至少不反华嘛。那他说他亲美，他肯定不整亲，他就是连坐姿都不整亲美，对吧？他现在很精神的，知道吗？原首相石破茂终于睡醒，他的失败当然有很多的因素，其实他也是在还前任的债，但是整体来讲，他个人的利益我觉得也是不够突出。可是不管怎么样，他的修正就变成说，他应该会摆荡到另外一层，就是相对比较反或者比较极右这一段。可是当极右这一段，我们看到了小泉进次郎的失败，这是一个历史偶然事件，所以更加推进到高市早。他本来应该稍微摆荡到小泉进次郎这个
右的这个程度，但不这么右的改革派，就是他推到了高市场这么极端的状况，结果他是修正，代表说这有一个巨大的意义。各位，时代在变，所以2025年我一直说是个变的意义，就是极右又如何？只有赖清德这种脑袋不清楚的才会继续头铁。这个高市的人家是很清楚的。我们在看这个事情的时候，日本的一个改变，而且它是有具体行动的哦。而且见面的时候，他所谈到的是从0到1， 1到 N， 是往实处去落实的这个说法。大家也知道，大陆官方的用词是非常谨慎，不会随便去乱用，所以大家一定有谈一些内容。那这个是继中日韩的农业的定期化见面之后的下一步。农业定期化见面很重要，因为中日韩都是农业为主的国家，所以农业是最难谈的，因为以农为本嘛，它的 GDP 贡献不高，但是影响人心甚广。可是当时呢，韩国的受美人嘛，日本当时就是小泉嘛去谈的嘛，把它变成定期会，那也是搁置了7、8年啊，结果没想到马上又出现了一个下一步，在这个东盟的部分，然后呢又回到了刚才讲王意外讲的一些事情。所以它其实是有一个很大的一个整合，包括像高市以前他是拒绝承认南京大屠杀的，而且并且呢他是每年要去参拜靖国神社的。所以呢这个里面他说他不参拜或者他要不要参拜，总之这是一个态度的改变。那这事实上也象征着这个东北亚地缘的一个变化，就美国很明显在往后退。这个往后退，它的具体呈现就是你可以看到日跟韩各自用不同的方式在调整他对中国大陆的一些态度，对北京的态度。那韩国它因为有4大主义的传统，就是谁强听谁的，所以呢，韩国这个转变是最剧烈的。他直接把这个尹锡悦啪一脚踹出去嘛。那现在尹锡悦跟他的这个媳妇就已经直接一起坐在牢里面了，他是非常剧烈，直接猛然的调转。在日本这边的话，就是这个极右他的表达变得很委婉，而且甚至他不会去履行一些极右该做的事情，所以这个是一个很具体的变化。那这个变化其实对于整个中国来讲，它有一个很有趣的意义。就面对这个第一岛链整个地缘，我之前提出个观念嘛，从朝鲜半岛，然后到俄罗斯，到蒙古，然后到中亚，到阿富汗，这是所谓的中国边界的北边。然后呢，从巴基斯坦，然后到印度、尼泊尔、不丹，然后到中南半岛是这个所谓的南边。那北边跟南边有个天然不同，北边其实是边防压力最大的，因为它不仅要直面美国的力量，直面过去苏联到俄罗斯的力量。可是现在可以发现，基本都解决，反而俄罗斯现在跟中俄之间关系非常的好。那现在就剩东北亚这个角，还有一个就是不稳定，一直是蒙古。所以这里面，这慢慢的把这些东西给搞定之后，那很明显第一岛链就剩下一个跳来跳去。哎，糟糕，又讲到我老家了。对，所以这里面就有这样的一个因素，大家就可以看到，就为什么我跟王骁在礼拜天的时候，我们去参加了台湾公墓80周年的这个活动。活动本身没什么，但是活动的定性很重要，所以这就是一个出口。所以我们在看的时候，大家就知道很多的政策、很多的部分是它有一个巨大的一个变化，而且为什么会慢慢收束到第一岛链，特别是台湾问题上面，它是有一些关键，这是大陆这边的一个变化。那当然，我们还是可以做一些补充啦，包含这个东北亚跟蒙古的问题。王骁，我先说一下高市首相的这个变化，为什么高市早苗和高市首相它能发生如此大的变化？那个以前如果说经常关注我们节目的那个朋友呢，我一直跟大家分享一个观点，叫做不要把国家给拟人化。就是当你看一个国家的时候，你不要想日本今天怎么样，不，日本没有怎么样，是日本跟你说话的那个利益集团在怎么样。第二点就是我今天跟大家再分享一个观点，叫做政客也不要拟人化，政客不是人，而且位置越高的政客越不是人。政客和政治家的区别在哪里？政治家有自己明确的议程，他团结各个集团，不管是你压制还是反对各个政治集团，你的目的是要推动你自己的一个明确的一个政治理想和政治议程。但是呢，政客他主要的工作呢，是对自己的利益集团进行一个代言，他是在代表和陈述自己这个利益集团的声音，所以他的位置越高，他所代表的那个政治集团在这个区域内、这个政权内或者这个经济体内的势力就越强。那么这个势力越强呢，对于这个政客来说，他自己的存在感就越低啊。所以政客呢，我们也不要把它拟人化，就是不要试图通过去研究他的过往来分析他未来会怎么样。他在做事情的时候，他是在为这个集团做事情。就比如说我们说那个内塔尼亚胡，他为什么走在一个越来越右的情况上面？因为他的政治集团越来越右。但是呢，他如果没有这个越来越右的政治集团，利库德集团自己没有办法占到议会的绝大多数，那他就会下台，下台就会被调查，调查呢，他就有可能面临生命危险。所以呢，他需要在这里面做取舍。就是呢，一边是你这是下台，然后面临生命危险，还是呢，
你不下台，那就一直打，然后呢消耗以色列的国力，它也会变得越来越抽象。所以呢是这个样子。当高市首相上来呢，他的任务不是来炸掉这个利益集团，他的任务是来推动或者保护或者代言这个利益集团，这个是他的任务。所以这个是为什么我们说高市他有这么明显的一个转变，就哪怕将来他再去发表一些观点和发表一些言论的时候，你也可以去看他说这个话的时候，他到底是在说什么样的话。这个是日本的一个情况。然后呢，韩国我觉得蛮好的，就是现在李在明呢，他虽然上任的时间不久，但是他体现了一个比较强的一个我说政治家的一个风采吧。他在中美之间找到了一个作为小国领导人的平衡术的一个智慧，而且韩国确实比其他国家还要不容易，因为他们被美国渗透的那个程度是极高的，就不单单是军事和政治的渗透，甚至是宗教、资本、文化的渗透是非常非常高的。如果说一切顺利的话，韩国会成为特朗普第2届中美领导人第一次就是面对面会见的一个地方。我相信也是通过他自己的一个政治智慧所给韩国在这个历史时期拉取到了一些这个历史空间或政治空间。第3个呢，就是我们说那个蒙古。因为蒙古最近的政治很有意思，6月份的时候他们罢免了一个总理，现在他们又准备罢免一个总理，结果呢这个总统还给把这个罢免案给否决了。大家肯定会以为，哎，这是不是跟美国一样啊？共和民主两党恶斗？不是，蒙古现在的执政党非常的稳定，就是蒙古人民党，总统、总理、议会全部都是人民党，但是呢，就相当于是人民党控制的议会罢免了人民党的总理，然后呢，人民党的总统否决了人民党控制的议会，去罢免人民党的总理。所以这是一个很精彩的国内的一个冲突，就是可以用这个台湾做个比喻，就柯建铭发动罢免卓荣泰，然后呢被赖清德给否了。对，这个有看台湾政治才知道这个梗。那蒙古是一个什么样的国家呢？蒙古它是一个在近代的时候被列强从中国拆出去的国家，所以我觉得这个当年阿扁这个非常喜欢蒙古，蒙古就是独立成功了。那独立成功了之后呢？他没有想到的一个问题是在于，蒙古的自然生态是不适合作为一个国家存在的。它陆上邻国呢是中俄两国，而它作为一个国家呢，它的生态非常脆弱。如果说呢，它只放牧，那么呢，为了养活越来越多的人口，它放牧带来的经济产值和带来的粮食，最终会走向马尔萨斯危机，就是人生到一定程度，最后没饭吃。然后呢，那就不能只放牧。如果不能只放牧的话，那就挖矿。还好蒙古有非常丰富的矿产资源。但是你如果不断的挖矿，就会继续破坏你本来就非常脆弱的生态环境。这个就是蒙古它自己的一个经济的局限性。它其实如果说它是一个大国的一部分的话，这个问题很好解决。但它不是一个大国的一部分，它是一个独立存在的一个实体啊，这是这样的一个情况。那它其实没有什么特别好的方法，尤其是它的独立是从中国独立出去，那么它的整个教育全部都是反华教育。所以说大家一聊到蒙古国的时候，经常都会在纠结这个总理到底是亲华还是反华。但是呢，亲华反华对这个国家来说，其实没有这么大的一个值得去探讨。就是这个国家能够形成一个民族身份的意识形态，它基本上都是建立在反华之上，所以它没有办法去推动所谓的真正的能够跟中国有一个更好联络，因为基本上跟中国之间的经济关系呢，都会被反对派安上猛尖，抗中保猛。我觉得这个射向台湾了。但是呢，它是高度依赖矿产。大家知道，就是一个国家有荷兰病的话，有这个资源依赖型经济体的话，由于你只需要售卖国家的资源就可以赚到外汇，所以这样的国家不用太专注于它的基层的税收，它就不需要去发展它的营商环境和它的创业环境，还有它的公共投资。那么这个国家，它其实其他的经济部门就会比较萧条，因为拿不到钱嘛。而这个能够碰到资源的，它也不需要去考虑其他的民意，它只需要把这个矿物挖出来卖出去就好了。所以说容易腐败，容易变成一个寡头经济体。所以说在脆弱的经济、脆弱的生态、腐败的政治和非常单线的经济环境之中，这个国家就会爆发非常激烈的政治冲突。它还没有继续往下发展，所以等到有继续往下发展的时候，我们专门做一个专题来解释一下，就蒙古这几个人现在在玩什么情况，他的情况跟亲华反华是没有直接关系的。然后最后说回你的老家，你刚才一直在说为什么这个只剩下赖清德这么脑袋不清楚，或者他在跳，这就已经说明了，或者说可以跟这个台湾的青鸟也好，黑熊也好，
可以告诉他们，其实已经间接证明赖清德的癫狂已经说明了台湾确实，不管你怎么在想象，它确实不是一个国家，它是一个叛乱政权。叛乱政权和国家的区别在哪里？国家有主权，大家在主权和主权之间对话的时候呢，就是还是要有几分薄面。跟叛乱政权可以直接压榨，就是你如果对我有需求，我不管我帮不帮你，我先给你提条件，我先压榨，我先剥削你。这个王骁希望我就是回去就被逮走。这才被这个绿营搞的这个七荤八素，因为大家知道在跟民进党对抗的过程中，那绝对是伤痕累累的。因为我被绿营的侧翼告，一审大获全胜，二审遇到绿色法官就没办法，就输得很难看。但是回过头来讲其实为什么从蒙古东北亚这样讲过来？因为其实蒙古这个激烈的内争它还是遇到一个瓶颈。蒙古曾经想要搞第三邻国策略，他想把美国力量拿进来。因为大家知道蒙古是世界上最难被打的国家嘛，对不对？你要越过你就先打核弹嘛，对吧？你有种你就过俄罗斯，你有种你就过中国，所以它其实意识形态上的反华，它绕不开地缘政治上格局的改变。所以这也是蒙古剧烈内争的一个结果，就是说它的这些内部的斗争，其实反映的是它在这个地缘上的局限性，所以它就在池子里面所以池浅王八多，他们就自己打。但是它最终回过头来，它还是得面对。所以大家可以看到，从2024中蒙的这个草原伙伴的这个联训，到2025中俄蒙这个之间的一个合作，大家就觉得很奇怪，这个蒙古到底有什么好安全问题的？没有安全问题，最不安全的其实最安全。但是它其实体现的就是慢慢大家回到现实轨道。也就是一个秩序核心的产生。我们讲了这个，不管是东盟去中心化，到东北亚的变化，到蒙古的变化，最后回到我老家台湾的一个问题。其实这里面具体所展现的，还是我必须在讲，就是整个中国这个崛起的态势。尽管对一般民间社会，它有很多所谓的新质生产力之下，他们有其他传统产业所面临的挑战。包括我这次来，我跟王骁去看了 AI 展，就他看了 AI 嘉年华，哇，真的是叹为观止，很多新的东西，看到这里就是机器人这些它都是新的，所以新真的很多岗位，所以大家都很有机会吧。可是你在传统行业下，你的这个工资在下降，你的工位在减少，这是一个很明显的一个变化。所以它是挑战跟机遇并存的。但是这个具体的变化在台湾，这就回忆到我一开始要讲的那个，我花了8个月的时间，具体大概是将近6个月、半年的时间在搞这个反大罢免这个动作。那最终的结果是好。那这个它有一个延续性，因为这次来我是顺便参加一个研讨会，然后这研讨会里我就提出一个观念：大罢免到馆长首次登陆的旋风，然后再到郑立文的当选，它里面有一个贯穿当中的脉络是什么？叫做抗中牌的降效或失效。它逐渐在降效，为什么？因为实质上你已经不得不去面对整个中国崛起的一个态势。中国大陆这个崛起的态势，它是非常猛烈的，而且它是具体开花的。尤其在2025年，包括我刚才讲到汽车产业或各种方面。那问题是这一次的变化跟上次变化，很多人说那顶多退去马英九时期你不要少唬我了，对吧？你就拖嘛，对不对？一直叫爱拖嘛，你不要再拖了。就比如杨生最喜欢考我这个，很讨厌。那回过头来呢，其实关键还是不一样，因为主客观形势发生了剧烈的变化。这个剧烈变化是中国大陆靠自己站起来，而且提供了有效的模式。虽然挑战与机遇并生，但是抓到机遇的人，他确实他有很大的一个长足性的。这也是我来这么多不同的地方我所看到的。还有一个，不管是在北京我们看的是古迹跟93阅兵的问题，因为当时我们在 B 站做一个大直播，然后去四川看的是生活面的落实。到福建看的是同样好像是这个闽南老乡那种，这很亲切的感觉，然后再回到上海，这个体验是很深。它已经具体落实在方方面面，包括生活包括大家精神态度改变。很多人说历史课是2年2年怎样？2年很有机会，为什么？2年后就会处理台湾问题是诸如此类的。所以回过头来我们再讲，我刚才讲这3个事件，它具体呈现什么？大罢免的失败是在激烈的政治攻防当中，11年以来首次高喊抗中保台或者反攻护台，这都属于台独的一体两面中第一次大失败。第二个，馆长登陆的旋风是什么？在你主流政治人物不愿意去反映到大陆的整个崛起的过程当中，既有政治结构没有彻底改变，因为大罢免是个防守嘛，他败了就败了，但是没办法改变任何的立委席次，他没有办法改变既有的政治格局。赖清德还是依然非常的嚣张，他靠着我们的宪法赋予他的权利，做一个所谓的总统皇帝这样的一个概念，他就像是高坐在这个他的办公室里面，他非常的嚣张，这样状况没有改变。可是民间有这样的呼声跟力量，所以他就具体聚焦到我可以称之为在台湾第一网，就是馆长陈之汉他也跟我们一起搞这个在大联盟，他现在人在东北正在逛，他现在在北京是不是 ？OK， 他昨天在看长城，我也看。那所以这个是一个突破。好，再来就连到郑立文，郑立文所对抗的其实是郝龙斌，郝龙斌背后有赵少康，郝龙斌自己本人没讲，但赵少康他提了很多的想法，主要就是阿公阴谋啦，这里大家阿共仔阴谋嘛。我真的没有想到说国民党主席选举会有阿共仔阴谋啦，这个实在太厉害了。这
道背后的焦虑感是什么？就是在国民党，它叫中国国民党，理论上它应该对大陆这边它有更多的积极的反应跟连结，可是它为了要在台湾内部的选举当中获胜，所以在它缺乏具体的论述跟没有更新它自己本身的论述能力，还有其实过去一段时间中美冲突的激烈化的时候，其实台湾是更受美国影响，所以它必须活下来的时候。他很大程度，他还是透过跟民进党类似的主张，只是没有那么显著的主张，来在台湾内部的这个政治环境里面去争论，但显著是失败的，连输3次。可是呢，再回过头来，这个其实郑丽文的国民党的选举是在2025年这个选无可选情况之下出现的一场选举，因为国民党的选举其实根本就跟一般老百姓没关系，他就那30几万党员，30几万党员里面65岁以上的占了66%，就2/3的是65岁以上，所以他根本跟台湾的党内结构也不一样。可是为什么大家那么高度关注，而且选到最后出现这个郑丽文属于非建制的那个力量的集中，而建制派力量集中就是从朱立伦到郝龙斌到赵少康，这个力量集中，然后他所反映的是2种截然不同意识形态。赵少康说郑丽文你不能亲中哦，奇怪，中国国民党不能亲中，那到底要怎么样？那因为我还在这个中广、新网还有主持广播节目，就不能多评了。等一下你讲。因为我的节目跟历史一起秀，我想让他继续秀下去。那回过头来呢？郑丽文所主打的是什么？除了这个国民党改革革新之外，其实最显著的就是中国人认同啊，还有对两岸问题有序的去推进交流。有序交流跟所谓的交流是完全不同的概念。当然，因为碍于台湾内部的环境跟氛围，很多话我们不能讲，因为一讲，那陆委会来找你麻烦。你看马英九先生被找麻烦嘛？他们这个马英九基金会被抓去啊，他可能会取消他的这个交流的这个一些资格嘛。这很麻烦，他以后邀请陆生团就不太行啊，因为我跟他们基金会执行长所以是很熟，我有问过他这个事，他也被招去问，所以回过头来我在讲郑丽文当选其实也是这样的概念。当他当选的时候，他说了3支箭，第一个不做麻烦制造者，就自己不发炉嘛，就不做 troublemaker；第二个不做地缘政治的棋子。这句话我在广播里面再问他一次，他很明确的说就是不要被美国操作，因为台湾就是地缘政治棋子这件事。第3个有序推动两岸交流，他就在呼应什么？在呼应，其实是他看到了中国大陆的一个具体的变化跟崛起，而这个它有一贯性，因为你看政治人物在讲话的时候，你要看他的前后有没有制成一个逻辑思想体系，有的话，那就是接近他的本意。当然，因为我跟他有私交了，所以我比较知道他实际在想什么。但是呢，他呼应讲，他有一次回答我们台湾呢跟苏起就做两岸的学者并列的叫做赵春山老师，赵春山老师问他说，现状可不可以继续维系？那现状如果不可以继续维系，它的因素是什么？很直白的问，这里我们回答得很清楚，现状当然不会继续维系，所以我们有时间的一个压力。所以这个里面它的内核就是11年以来首度有主流的政治势力在呼应大陆的具体的变化，整个这个崛起的一个过程，这个是很重要的。所以你看哦，从两岸问题到东盟的这个峰会 RCEP 3.0的推动，到中日韩可能即将来的在这个10月30日 APEC 的庆州峰会，到蒙古的内部的斗争的问题，它其实都是贯穿一条线，然后呢具体聚焦在第一岛链，而第一岛链上又聚焦在台湾这个问题上，所以它是越来越凝结，然后凝聚的时候就回到我们一开始所讲的那个，我们去参加了光复80周年，而这是第一次从北京这边正式的订立说它变成一个相关的一个活动，所以虽然看起来像大拜拜，但是拜着拜着还真的会显灵。所以要小心，这也是最近沈伯洋被重庆的警察局立案调查，还没通缉了，还在立案当中。但是为什么？具体它的呈现是什么？它的力量其实是很凸显，只是我们因为在台湾内部很难有人讲这个很实话。但是我跟大家讲，历史有时候是这样，因为时间永远不待人，时间对所有人都公平，它每天就在走，你每天就24小时走完，就在下一个24小时。所以11月1号马上郑丽文要上任，那它具体会呈现出什么火花，我们是在看待的。但不管怎样，它至少是台湾主流政治人物，他对整个中国大陆崛起的一个具体的一个回应跟正视这件事情，而不再只是像馆长、像我啊这种民间的力量去反映。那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一个现象，所以这就是我们整个围绕在这个事件里面，这是一个很经典的导导式的一个结尾。我觉得互联网真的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东西。有了互联网之后呢，之前那个传统媒体所塑造的很多的假象就可以被传播，不管是你说馆长的这一次的登陆，还是你不断的来大陆进行这个交流，我觉得这个是互联网所带来的价值，就是多一个人能够看到这里面具体的情况，那就会让多一个人去觉醒。虽然说我还是说那个观点，有很多的粉丝啊或者观众啊，他总是说两岸不要交流，直接武统就好了。但我说交流还是有价值的。当然有些人说气话，留岛不留人，咱们不能比鬼子还要鬼子。对不对？怎么样做这个事情？你交流的意义是什么呀？就是因为这些人啊，他不是
坏，你可以说他是蠢，你也可以说他就是一直被骗，从小被骗到大。由于从民进党开始执政，就在不断的调整课纲，所以说今天年轻的一代人，其实他不是说反对中国大陆，他是压根儿就不知道，压根儿就不懂中国，压根儿不知道自己是中国人，他是压根儿没有这样的教育。因为我们之前一起去看过台湾的那个历史教科书，历史教科书它最大的修改的方法是什么呢？它不是说往里面加错误的信息，而是它呢直接把中国历史给拆掉了。大家如果说在大陆上学的话，我们的历史课本相当于中国历史、世界历史，然后世界历史呢也是分成这个块儿的，就是一个话题一个话题，然后这个话题里面可能会有不同的国家，而台湾的教科书呢就相当于用不同的话题。然后呢，把中国大陆的这个或者说中国古代的这个历史给拆到了不同的章节里面去，不同的话题里面去。比如在这个章节里面，同时存在日本、越南、中国；在那个章节里面呢，可能同时存在英国、意大利、中国。就是中国它不是一个脉络的，它是被放在几个小话题里面。所以最后呢，它的另外一本书是什么？是台湾历史，相当于是台湾历史、世界历史。然后呢，世界历史里面把中国历史给拆成了几个话题，然后塞到了那几个话题里面去。它是这个样子来改这个教科书，所以。最后，你读这个书长大的那一代人，因为你不可能去恨一个你没有见过的，但是他可以被人为塑造。今天啊，台湾的年轻人，他对于大陆的那种恐惧和反对和害怕是被塑造出来的，但是他们对谁的反感是最真实的？我觉得就是叫做政治老登，对政治老登的反感是最真实的。所以为什么这一次大罢免大失败？因为政治老登已经把手直接触碰到了他整个生活的逻辑。这一次的国民党主席的选举，我觉得也是同样的一个情况。未来在这种德摩克拉西的权力体系里面，会有越来越多特朗普式的人物，就是非建制的人物，通过互联网直接对年轻一代喊话来获得选票。然后呢，年轻一代其实是迷茫的，他虽然恨了一大堆东西，但是他是迷茫的，因为你知道恨什么，不代表你知道往哪里走，他不知道往哪里走，所以当他不知道往哪里走的时候，那他只能想到一个，就是我换一个人，我就把老登给换成那个年轻的，或者把那个建制派换成那个新面孔。但是大家不知道的是，现在解决这些问题的其实不是换一个人，而是换一个思维和换一个新的秩序，它是这个样子。所以我觉得这个是郑丽文上来的一个价值，就是我觉得郑丽文他没有什么蓝营的历史包袱啊，虽然说他一直被人诟病，他当年在绿营的时候被人安上了一个历史原罪，然后呢，同时呢，他那个最经典的那个年轻的时候那个演讲嘛，要被人反复拉出来，不断的播放。那个视频以前我发现那个播放量蛮低的，然后后来蹭往上涨。回到我最开始我说高市早苗的时候那个的话，政客你不用管他是什么样的。地位越高的政客越不是啊，所以我觉得你要看他现在发现了，不管我们说郑丽文他是一个聪明人也好，他是一个觉醒者也好，我认为他现在发现了一个新的选票的基础，新的利益集团，然后呢，他想要为这个新的利益集团来发一些声音，然后呢，在发这个声音的过程中，可能是会创造一个有价值的，或者说有建设性、有积极意义的这种两岸的交流。因为在我看来，整个台湾问题的解决是主动权完全在大陆，这个是一个时机问题、时间问题和最后进行一个政治考量的一个成分问题。如果说它能够推动一个稍微积极的交流，我觉得也就善可大焉。我想就做个补充吧，就是说，其实从整个格局来看，底牌在大陆，底牌在北京嘛，大牌在台北，乱牌在华盛顿。其实讲真的，就是我们谈到现在，包括我这样来交流的时候，底牌很清楚。之前馆长有一个盲区跟大陆朋友的冲突，就是你会找梧桐我，但是其实对大陆的朋友来讲，梧桐是兜底嘛，但是这个底牌嘛，要用不用？但是我是完善这个能力，不代表说我要用。但打牌是什么？打牌的话就是说，你台湾你要不要做 troublemaker， 或者作为一个地缘政治棋子？所以这个是看透了这件事，所以要讲前两点。第三是有序推动两岸的交流，有序推动就代表是有建设性、积极性，最后相向性，但是逻辑是这个。那最后乱牌在华盛顿，那肯定你觉得川普会这么的善罢甘休吗？他绝对会做一些事情，所以我们把这个逻辑兜起来之后，他就会看到一些具体的变化。但我必须说了，这个时间是很快的，而且是对于台湾人来讲，你也必须直面这件事情。这也是我过去在提倡，因为像这个蔡正元，他也是我们台师大的大学长，然后他的说法是说，哎呀，你北京要加油，可是我觉得台北要加油，就是我们要更加的清晰去看见说，接下来两岸会发生具体什么事，而这个两岸具体发生什么事情，甚至不是说只是两岸单方面处理。因为本来就不是，它还牵涉到中美博弈的一个具体的一个这概况，所以整体这样子看的时候，你就会看到说，哎，这个方向是很明确的在往前在走，而这个也是一些契机啦，不管是台湾人或大陆的同胞，大家都有这个契机在这里面，所以谁掌握到这一份契机，在未来
它是一个增长点，所以这就具体落实到我们的生活上面。所以我想这个就是这一次我们在讨论这个部分。那个我就是打趣一下，然后我们做个收尾。就是馆长跟大陆网友讨论武统这个话题的时候，你刚才说武统是这个中国大陆的最后一张底牌，不是的，是中央的底牌。你要是交给网友的话，这是第一张牌。有一些网友就是看不下去了，有些网友给了一把牌子，哎呦，把这个3给我拿走，直接打王。我还真遇过这种网友啊，因为我去成都的时候，那是一个非公开的行程，因为他不能拍嘛。有一个这个住在成都的朋友，然后他就跑到厕所去堵我，他从赵少康开始骂到唐香楼，骂到陈凤溪，骂，都最后咄咄烈烈的跑来针对我，然后最后说就当血洗，就该血洗。我的天啊，真的是！当然，我这个成都朋友跟我就说，没有，这他少数人。就像刚才肖哥说的，不能比鬼踩鬼嘛。我是觉得老祖宗给我们的最大的智慧是什么？用智慧去化解冲突。但是这个问题是一定要解决的。就是我们虽然不断的说交流，但是呢，这个问题是要朝着解决问题的方向去交流。所以这一期呢，我们就先聊到这里呢。大家如果有呢什么想要听或者想要探讨的话题呢，也可以在评论区给我们补充您的观点。然后呢，您所感兴趣的话题，也希望我们可以超越极限，变得更强。我们下期再见，拜拜。